久违的冬雪，一夜之间，一个银白色的世界自天而降。元旦过后，雪在无风的夜间和上午降落，层层叠压的细雪压弯了树木的细枝粗枝，还有足够柔韧的树干。在这里柔韧的弯腰倒在汽车上的是平日挺且直的松柏。北美冬青的红果在雪后分外亮眼耀眼，开阔的湖面泛起涟漪，池塘上有一层薄冰，野鸭在水中央戏水，阳光乍现，流水淙淙，大片的蓝天再现，蓝天，白云，白雪，阳光明媚，雪仍是覆盖着树枝、草地、屋顶，覆盖着一切。呼吸着给细雪过滤的清新空气，感觉心旷神怡。久违的冬雪蕴含着春天的消息，水仙花春天的先驱，也是在一夜之间窜出了地面。